帮你查看网络热点，然后按照你的风格写篇媒体文章。根据设计公司一贯风格和要求，学习当季流行和气温变化，直出服装线稿、模特图和海报。根据出差目的地判断天气，自动添加日程，提交公司审批。查询机票、酒店。跨应用管理项目和知识库，说人话就可以自动发布和安排任务，查询进度和完成情况，获得优化建议。在对面跟你一起工作的可能已经不是真人，而是一个个的数字同事，不是这种你已经看烂了的虚拟主播，而是编辑、秘书、项目经理或者设计师。而且这样的数字同事和员工你也能拥有。在钉钉当中找到 AI 助理市场，点击添加就可以了。如果不满意，你也能自己做一个。AI 助理的本质就是给定一个具体的角色，并且基于这个角色模仿人的行为模式。但要做到这一点，它至少需要4重能力。第一重能力，大模型本身的基本能力。头脑风暴、编故事、做方案、写摘要、翻译、润色，包括对话的方式、语气、角色，当然还有基于多模态的能力，比如语音、视频、图片的生成、总结和描述。但是大模型在相对专业的事情上给的方案泛泛而谈，文章没头没尾。你要么费时费力去做 prompt 重复沟通，要么毫无卵用。所以我们需要给它第2重能力。第2重能力就是基于场景或环境的感知、记忆、规划和执行能力。比如告诉你的角色，假定你是谁，这是什么环境，需要做什么，如何跟我沟通。更重要的是，投喂一些你想让他了解的知识。如果有必要的话，给他特定的工具，比如查天气的 API 接口，获取微博热搜的 API 接口，然后你直接对他说人话，就会得到一个更聪明专业的 AI 助理。这其实就是 AI agent 或者智能体。不过相比设置假定场景，疯狂投喂知识，钉钉本身就是天然真实的工作环境。通过深度的环境感知、记忆以及给到可用的工具， AI 就会在具体的项目当中更精准有效的规划和执行，并且这些规划和执行的过程和结果又会重新存储为记忆，下一次帮你做得更好。比如帮你快速摘要一场会议或群聊，就是基于你们团队的明确摘要，而不是泛泛而谈。基于你们公司或团队日常对话的信息和问答助手或者故障解决方案。设计公司基于自己的大量数据和需求生成的效果图、模特图以及海报，这些能力都可以直接在 AI 助理详情当中看到，你也能自己添加其他能力。如果你是自建助理，直接打开这里的开关就可以了。如果不够用，也可以用 API 接口添加更多工具，创造更多能力。当然还有一些可能被忽略的东西，比如直接通过 AI 助理唤起钉钉功能，比如投屏、深色模式、白板。第3重能力是模拟人类的任务思考和执行过程，处理其他复杂任务的能力。举个例子，自建一个 AI 助理，角色是项目经理，去管理你 Notion 当中的工作空间，让他随时听你指挥，添加删改任务，统筹规划近期安排，查看完成进度，提供规划建议，报警通知。这些事情当中的任何一项对人来说只有简单几步，比如添加个动画制作任务，只要输入项目名称、负责人、优先级、截止日期。但我们脑子里其实一直在想，项目管理器在哪儿？名称是啥？谁来负责？动画师？这些人谁是动画师？这个任务急不急？这个思维过程对你来说很轻松，因为你是这个公司的人，之前参与了相关的会议讨论，或者有别人给你信息。你还知道公司里有哪些人分别负责什么，甚至他们的绰号、昵称。你也知道怎么用 Notion 这个工具，怎么找到项目看板，怎么添加任务。换句话说，面对这样的任务，人类也是感知到周围的环境和接收到的信息，存储为脑子里的记忆，并会在需要的时候调取这些记忆来进行任务规划，最终利用外部工具来一一执行。但大模型还做不到这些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模拟人的思维链路，让大模型在链路的多个步骤当中去负责输入、输出和工具使用，然后将整个链路重组为完整的工作流。比如我对 AI 助理说句话，它就能自己理解我说的啥，然后帮我在 Notion 当中添加一个任务。我把它拆为我对 AI 说句话， AI 从我的话中提取关键字段，把得到的字段送到 Notion API， 返回信息告诉我是否添加成功。在执行过程中，我不仅对 AI 提出提取字段的具体要求，而且还通过说人话而不是编程告诉他如何提取，最终实现一个完整的工作流。一系列工作流集合起来，这个 AI 助理就有了处理复杂任务的能力。到目前为止 ，AI 助理拥有了一个普通人类的基本能力，以及通过工作流处理复杂任务的能力。AI 在整个助理的层面，基于场景进行感知、记忆、规划和执行，在工作流的具体节点当中，也在做着类似的事情。比如，他会记得你的同事张三的绰号是狗剩，你就算说把任务安排给狗剩，他也会听得懂。又或者你添加了一个动画制作任务，但并没有指定负责人 ，AI 助理会自己理解这件事儿，然后默认安排给动画师。但这还不够。钉钉的 AI 助理还有第4重能力，那就是学习并模仿人类操作过程的能力。通过类似录屏等方式，你可以让机器学习模仿人的操作步骤，进而在今后类似的操作中完全解放双手。比如模拟一次故障报修流程、表单签到流程，下次你只要说句话 ，AI 助理就会帮你自动执行。而且它并不是简单重复你的操作步骤，而是学会你的操作步骤之后去处理同类型的任务。
AI 大模型百花齐放1年多，因为缺乏实际的应用场景等问题，让普通人在玩个热闹之后束之高阁。而钉钉恰恰天然拥有丰富的办公场景、应用和企业数据，和 Agent 一结合，通过至少这4种能力的加持，就能自然生长出企业和个人都能用得上的 AI 助理、数字员工，让 AI 对每个普通人产生真正的价值，而不是遥远的概念或者玩具。让工具回归工具，让你成为你。这里是 Topbook，我们下期再见。